秋天以燥为主，但是肺部焦热，最害怕的就是燥邪，所以大家也能发现，到了秋天，小孩子最常见的就是呼吸系统的疾病，什么咳嗽啊、哮喘啊、鼻炎啊，所以要学会提前固护肺脏，以防燥邪入侵。秋冬帮孩子润肺，银耳就是一个首选的选择，合理的搭配还可以赶走小孩子其他的小病。今天用银耳搭配自己物，可以润肺止咳，还可以化痰，一起跟着视频了解一下。首先准备一朵银耳，用水泡发好，然后剪去根部，用手捏碎，冲洗干净。接着再准备20克莲子，莲子可以清热降火，还可以促进睡眠。接着再准备20克干的山药，再准备几个红枣。红枣洗干净之后，把这个枣核去掉，把这个红枣肉剪下来。接着把这些食材全部放入砂锅中，加入开水，大火煮开，小火煮上30分钟。时间到了之后，打开盖子，加入1块冰糖，把冰糖煮至融化，一款润肺止咳汤就煮好了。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。